那么就容易白虎抬头，就容易出现这方面的问题。另外东南啊，如果是缺角的话，也容易有这方面的这种缺陷嘛。所以啊，你在布置家里边的时候，正西就要干什么呀？要低一些，或者是布置水类的一些这种装饰物。东南缺角的话，那么你就可以在东南多种几棵大的这种绿植，或者是专业的一个补角的方法都是可以的。这个小妙招你要记清楚了。当然了，如果生病该去医院去医院啊，这个只是我们从环境磁场的角度去说的。